OK，大家好，今天我跟大家介绍一下我博士期间的主要的一份工作，然后讲的是这个核受体 RXR-alpha 它介导 DHA 介导的兴奋性突触的发育。我们知道那个大脑里边呢就有一个含量特别高的脂肪酸叫 DHA， 因为它主要是在那个细胞膜上面的。含量它直接作为膜的组成结构是那个作为 以那个磷脂的形成磷脂的方式呢在参与结合在那个我们知道膜上面有一个磷脂双分子层嘛，然后这个磷脂会有两个链，然后这个链里面会有在特别是在大脑里面的这些细胞里面它有这有一条链呢就是DHA 或者另外一种那个长链多胞脂肪酸叫 ARA， 那个叫花生四烯酸。然后这个他们就是在大脑里面含量特别高，自从大概是30年前被报道，就是说鱼里面含量很高的这个东西对大脑的发育很重要，之后就各种各样的就出来了。然后我们这边就要一个大概的发现，就是说它不但是在膜上面作为一个构成的部分，而且可以从膜上释放下来的 DHA 呢，也可以去。发挥它的功能，通过结合到这个核受体 RXR-alpha， 然后会影响到突触的发育，然后中间是通过极导基因介导的，然后还会影响到一些行为。然后一个简单的背景就是说我们突触的发育或者叫我们在这写的是dendritic spine， 因为大部分在特别哺乳动物绝大部分的兴奋性突触都是长在 spine 上，它可以指示这个突触的。兴奋性突触的数量及大小，然后在出生前后呢，一直到儿童期，它的突触的数目是快速增长，然后在青少年时期，它就会有一定的修剪 pruning， 然后会维持一个稳定在后续。然后这个过程中，其实每一个时间点上面，其实它的突触的密度是比较稳定的，然后。发生异常情况呢都会跟一些疾病相关，像这些 ASD 还有 SC 还有 AD 这些。然后前面说过大概30年前发现这个之后呢，后续一直有就被报道就跟很多的疾病相关，而且有各种各样的营养品的出现。主要呢其实呢除了跟早期的发育相关，因为我们大脑里面有很多的 DHA 嘛，而且在我们后续有一张背景图可以介绍，就是它会快速增加，而且其实不但是跟早期的，而且后续更多的研究发现，它跟各种各样的疾病，就单纯大脑里面还有包括 ADHD， 还有这个AD 啊，老年性的疾病，包括这个 anxiety depression， 其实都有一定关联，因为在做一些deficiency 的 mice 或者一些其他的研究上面，会发现它有一些行为上的表现。这边就是说前面讲说了这么一些，其实可能还没说清楚它是一个什么东西。它是一个长链的多不饱和脂肪酸，它多长呢，它有20多个碳，然后呢就会有它就叫22碳6烯酸，因为它有六个烯键，就是有六个不饱和的烯键，然后它是在这个磷脂上面，而且在大脑就而且还有视网膜里面表现特别高。含量很高，而且呢，我们跟前面介绍的那个突触发育特别类似的一个图出现，就是说，DHA 在大脑里面的含量也是从胚胎期开始，一直到出生后面的，这是人的一个发育时间谱，大概十几岁的时候，它一直是在快速累积的过程，就是说它在大脑含量会越来越高，然后后面就也是保持一个稳定。到老年的时候其实会有一定降低，与前面突触的那个特别类似。然后呢它是可以去由这个磷脂酶，因为它本来是以磷脂的方式在这个膜上面嘛，它可以被这个磷脂特异性的磷脂酶就是 IPLA2， 就是专门去释放这个作用到这个磷脂包含 DHA 这个磷脂上面，就是它可以解离它下来，然后它本身或者说它的衍生物去参加一些细胞内的信号路径。然后呢
前面就是30年呢，就有很多很多的研究就已经报道了，就刚刚说的那些疾病，甚至是包括脑内的功能，然后他们也会去发现它跟突触的相关性。更多的研究就他们就发现就是特别在体内的，包括去做 deficiency 实现，就让它食物里面就是不含 DHA 或者删掉它们。然后或者说给 DHA 补充，然后发现它和那些疾病相关，以及会影响突触的功能。然后另一部分的人的一些工作呢，就发现就是，但是这一过程就有一个很奇怪的现象，就是说，包括是在大部分我大概讲的就是一些做哺乳动物，或者做小鼠，或者是大鼠，或者说其他的一些哺乳动物上面，他们包括就拿小鼠做，大家可能理解比较清楚，大概需要几周到几个月的时间才会有一个明显的一个表征的出现，就是说有行为上的促进，或者说在 deficiency 的时候就有行为上的异常，或者说然后他们也检测到一些突触的数量或者什么的变化，或者说他们做一些电视里的记录，发现他们一些突触的功能的异常。然后在体外的实验呢，他们就发现就是说往里面加 DHA，当然因为体外加的话就直接是那种未脂化的这种 DHA，就是直接脂肪酸这种 DHA，然后然后体内吃的话呢，当然是一般是当然也有这种类似，但大部分是，而且吃完之后它会有一个在体内有一个吸收，然后再进行整合，然后再进脑子，它肯定是状态已经发生了变化，而且是直接是整合了。然后体外他们发现就是在细胞里面培养神经元里面，就几个小时到几天就可以发生这个突触数量的变化，所以这中间会有一个很明显的 gap，就是说。就是 DHA 到底是怎么发挥作用的，其实不是很清楚。当然有一些报道说它可以影响到，因为它本身在膜上面，含量很高嘛，它可以影响到膜的流动性。但是因为体外这些研究都发现，就是可能这个本身它也可以发挥一些作用，但是不清楚。这中间一 gap 就是体内的这种未脂化 DHA 是不是也能够起到这样类似的作用？然后我们先做的一个。最先做的一个就是想的一个问题，就是说体内的这个是不是能够去促进这个突触的功能？然后我们就直接把 DHA 可以去给它一个未脂化的 DHA 直接打到大脑里面，通过脑室里面注射进去。然后因为它本身是一个脂肪酸，它可以去穿透有流，它可以去透过细胞膜嘛。然后打进去之后，过2天我们直接去看这个 spine，然后通过这个把神经元标识出来，就去看 spine，然后就可以去统计这个突触的数量嘛。然后就发现，就是体内如果直接加这个未脂化 DHA，2天就可以看到突触的数量的增加。然后如果是用这个 IP，就是腹腔注射进去，然后2天就是这个就没有变化。而且我们发现就是，用这个电生理记录 MEPSC 的方式去验证了，发现它的 MEPSC 的 frequency 是增加的，这也与这个突触数量增加的一个结果是一致的。然后这个是一个纯 artificial 的作用，然后我们想知道就是脑内是不是，因为我们别人已经报道它本身是一个很快的 recycle 的过程，在大脑里面它有 release，然后再 recycle 回去到膜上面，然后形成一个快速的循环的过程，然后这个脑内本身从膜上 release 下来 DHA 有没有作用呢？就是我们就用一个这个 blocker，就是特异性针对这个释放 DHA 这个酶的 blocker，然后把这个酶去抑制掉，就是让 DHA 没法从这个膜上去release 下来嘛。然后就也是2天之后，我们去检测这个 spine 的数量，然后就发现这个把这个酶就是抑制 DHA 的 release，它的这个。spine 的数量也是下降的，然后在这个，然后这个效应呢，又可以被我们补充 DHA 给rescue 回来，所以呢，我们就确定了这样一个现象，就是说，体内释放的脑内释放的这个未脂化的 DHA 也可以参与促进参与到突触的发育过程。然后这个 DHA 是怎么去发挥作用的呢？其实很早的时候就有报道发现，就是说DHA 是脑内这个 RXR 的一个内源性的受体，内源性的配体，因为他们用这个大脑的 conditioned medium 去赋予这个
RxR 的这个 GAP4 的这个 construct， 然后去然后可以看到这个可以明显的促进这个 construct 这个转录活性。这边是 RAR 作为了一个对照，它就没有这个效应。然后这边是可以，而且是可以被 RxR 的 antagonist 去给 block 掉的。这边是做了一个这个 activation 的这个这个浓度的取图，然后就可以看到它是可以激活掉激活这个RAR 的 RxR 的转录活性。介绍一下那个这个合收点 RxRα， 因为它是它是一类比较特别的蛋白，因为它本身是一个转录因子，然后又是一个合受体，所以它有一个两个主要的 domain， 叫一个就是 DNA binding domain， 一个是 ligand binding domain， 它可以结合到在结合这个外界的 Q 这个 ligand 或者 hormone 的作用下，它可以直接去结合到这个DNA 上去引起后续的那个DNA 的转录，影响到后续的转录表达，然后从而影响到细胞的一些功能。除此之外呢，这个 RxR 呢又是在这个合受体大家族里面发挥一个比较核心的作用，因为它是很多其他的合受体的一个heterodimer 的一个 partner。然后因为比如说这边的NER1 和77，它都需要一个RxR 去作为一个 heterodimer 的partner， 然后才可以发挥这个他们在作为合受体的这种这种传统的这种促进影响转录表达的这样的一个功能。而且呢 RxRA 也被报道与一些 GWAS 的研究，就是发现就是他们就有一些，比如说这个 intelligence， 还有这个schizophrenia 这种脑相关的疾病的一些相关性的研究，但是这些都反正基于前面的这些呢，我们就从 Jackson 获得了这个RxRA 的 LuxP 的小鼠，因为RxRA 它本身是一个全消的小鼠，它本身是胚胎致死的，主要是因为心脏的原因好像，然后它本身可能对很早期的神经元的发育有一定的影响，所以我们就用了一个 NextCre 的一个小鼠去直接去在发育晚期去单纯在这个兴奋性神经元里面敲掉这个 RxRA， 然后就看到它 protein 表达的下降，因为只是在兴奋性神经元，所以说它有一些残余的表达应该是一些胶质细胞或其他细胞。然后我们看到这个小鼠它本身的这个皮层里面分层是没有影响的，而且没有一些胶质的这些激活这些效应，然后就相对比较其他的组织学是比较正常的。然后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就是在两周大概三四周以及成年的时候，他们的 spine 的数量都是明显下降的，而且呢在成年的里面我们会看到它的一些，我们给 spine 作为一些分型嘛，就是一些成熟的分型，就是 stubby 和 mushroom 这种结构，就是头比较大的这样子，然后这个 thin 和 branch 就是头比较小，这样就是一些比较 immature 的这个 spine， 就是它的突触会不成熟。然后而且呢发现它除了 spine 数量的降低呢，而且我们可以看就是这边 trace 出来只是 basal dendrite， 然后我们比较它 basal dendrite 的复杂性，然后发现就是说在 CQ 小鼠里面它的这个dendrite 复杂性都是降低的。去为了去更确认这件事情，我们也构建了几个 shRNA 去knock down 这个 RxRA， 然后去用构建到 lentivirus 去在皮层里面 knock down 它，然后同样用前面的方式去把这个 spine 去标识出来，然后去统计 spine density， 然后发现它们也是下降的。那另一个有意思的现象就是我们发现就是 heterozygous 的CQ mice 它也表现出与 CQ mice 差不多的一个类似的一个效应，就是说它spine density 也是下降的。然后我们go back to 这个 western blot 这个结果，就是我们发现它有一个 trunk 的条带，就是因为看到就是它，因为我们就是发现就是用的这个小鼠 LuxP 它是
敲掉的是这个 exon 4，就是刚好是它的一个 DNA binding domain 就完全被敲掉了。然后就然后它 trunk 完了，这个长度大概就是刚好就是这个40 KD 的这个位置，因为所以说我们推测它有一个这个 construct 它应该有一个 dominant negative 效应，而且就是它认为，从而也可以确定这个 它的 DNA binding domain 是就很重要，就是说它对 DNA 的结合在它对突出发育这个功能中就很重要，所以说我们分别把这个 delta DBD 的这个 construct 和这个完整的 full length 的 construct 去构建到 AV 里面，然后给它连上一个 GLP 的 fusion， 然后我们可以看到它就是如果把这个 DNA binding domain 去掉，它整个的表达 pattern 也是不一样的，就是正常的全长它是主要是绝大部分在核里边，然后这个里面就是比较广泛的分布了。当然就是我发现它有一个核定位的，就刚好是在这个 DNA binding domain 里面，然后这个 construct 本身呢，它就可以引起这个突出发育的异常，因为它的 spine 下降，而且但是这个全长的就反而可以促进增加这个 spine 的数量，从而我们就确定了这个 RSRA 呢，不管是如果是敲掉它，然后或者说是 knock down 它，它可以影响到 spine 的数量的降低，然后去过表达它呢会增加，然后它的一个 dominant negative 的就是一个。去了它的 delta DBD 的一个 construct 有一个 dominant negative 的效应，类似于这个 knockdown 或者说是 knockout， 然后我们又用了另外一个实验去看它是不是可以直接的去看那个突触，然后就用一个 PFD 95的这一个 fusion protein 去直接 label 这个突触后的结构，然后就可以跟这个 T tomato 和这个RSI 操纵的一些 construct 共转到这个 LATE23 的 neuron 里面，然后在标识出这个 dendrite 同时去标量这个突触，然后去直接，因为有一些突触前面讲过，就是虽然大部分是在这个spine 上面，还有一些是在 trunk 上面，就是说这样也可以看得更全面。然后我们可以看到这个 shRNA 可以去。导致这个 spine 突触数量的下降，然后这个 OVP 可以增加，就进一步验证了前面的这个结果。后面呢，因为前面做的所有的都是一个整体，就是说整个皮层的一大区全部都knock down 或者说 knock out， 然后我们想去知道这个RSI 的这个调控是不是一个。因为这样的变化就是说它可能突出前的也变了，突出后的也变了，所以说你不知道是影响了哪边，因为突出是包括两个部分嘛，它是一个关联性的变化，所以说呢就我们去sparse knockout 这个RSI 就用一个 Cre 的病毒去稀释的病毒去打到这个 LOSP 小鼠里面，就可以很稀疏的去敲在一小部分神经元里面敲掉这个 RSI， 然后发现它也可以导致这个spine 数量的下降，就是说单纯的突出后的去影响到这个因为这个我们看的就是这个 dendrite 上面嘛，所以直接看的是影响到这个突出后的 neuron 的 RSI 的表达，所以它就可以导致突出的数量的下降，然后这个那突出前会不会导致突出前的 RSI 变化，会不会导致它的变化呢？我们就用了这样一些AS34D 这个小鼠，因为它是一个 snap-to-fusion tomato 的一个结构，可以去使得突入前的结构给标亮到一个红色，然后就我们就给它跟它把它和这个 RSI 的这个 LOSP 的小鼠去杂交，然后再同样用 Cre 老鼠去打进去的话，就可以在 knockout 的这些转染的人员 knockout 掉这个 RSI 同时去标亮这些 neuron 的 axon 上面的presynaptic photons， 所以说这样子我们去 imaging 的这个 ROI 的区域的呢，就是被敲掉的这个 neuron 投射到 wild type neuron 的一些 axon， 所以他们就可以说明，就是说我突出前的去敲出 RSI 是不是会影响到这些突出的density， 然后发现这个 synaptic 这个 button 的 density 和这个 area 都是没有变化的，所以我们就说这是一个突出后的影响的效应，而且突出前是不会影响。
这边是一个相对前面的一个补充的一个对应的，就是说我们把把这个我们去 imaging 的区域是这个用这个病毒去操纵 RSA 的表达，然后去 imaging 到这个区域，然后在这边用一个 wildtype 去表达一个 AAV induced这个 snapspicing tomato， 然后它就可以标识这些输入前的 photons， 然后这些 photons 在 RSA knockdown 或者是 OVP 的区域的这些 photons 就会有类似于这个突触的数量的变化一样的效应。前面就是已经确定，就是 RSA 是一个可以reversive 去影响到这个突触的 density， 而且呢，它是通过突触后的效应的。然后进一步确定它是不是在影响到突触的功能呢？我们去又记录了它的MEPSC， 然后发现它 MEPSC 的 frequency 是下降的，这是 CQ 的小鼠。然后在 RSI 过百达的里面呢，它又是增加的。然后再用同样的用这个 CRE 的去稀疏的消除这个 RSI， 同时呢，它也是下降的，就与前面的结果是一致的。而且呢，我们去记录的这个 evoked EPSC 的时候呢，然后发现就是这个 AMPA MD ratio 是下降的，同样就是确定这个 AMPA 的receptor 的数量或者说它的强度在整个 neuron 里面是降低的，然后但是这个PP ratio 是没有变化的，从而进一步验证了它应该是一个突出后的效应。另外又还做了另外两个，因为它 RSR 家族又包含 RSRB 和 RSRG， 所以呢，然后他们呢，就我们构建了这个两个 shRNA 构建的 lentivirus， 同样去达到里面，然后他们对 MEPSC 的影响就是没有，就不像 RSI， 所以它应该是 RSI 一个特异性的效应。我们后续又想去知道它，进一步知道就是问题，就是说它因为它本来是一个，如果它的 DNA binding domain 是重要的，那它可能会引导一些转录细胞内的转录效应的变化。我们想知道它下游的哪些基因的表达变了，然后就把这个CQ 小鼠，还有这个LOSP 小鼠，还有包括这个 heterozygous mice 都送去测序分脑皮层的组织送去测序，然后因为前面heterozygous mice 和这个 CQ mice 呈现了类似的表型嘛，然后就都与这个 LOSP 小鼠进行一个比较，然后发现就是有一些很多的基因发生了变化，但他们很多都是这些 immediate origin， 然后就是说他们变化的都是这些，然后我们用这个QPCR 验证了这样一个结果，然后而且我们发现就是往脑子里面直接ICV 打 DHA 的时候呢，它也可以导致这个 immediate origin 的增加，就是一个与这个 RSI 这个就一个 consistent 的结果。我们知道这些 immediate origin 它参与的是一个sensory input induced 对 activity dependent synapse development 是非常重要，就是所以在一个就体现出来就是对 sensory input induced 突触发育嘛，所以说那 sensory inputs 会激发这 immediate origin 表达嘛，然后我们就用了这样一个 paradigm， 这个去快速的增加这 immediate origin 的表达，然后看看这个RSI 在敲除的小组是不是会影响到这个变化，所以先做了这个用这个多个 sensory inputs 去促进去刺激这个小鼠，然后在 2.5 小时之后去看这个 CFOS 表达，然后它就明显的是增高的，然后如果用前面的这个 paradigm 去验证这个 LOSP 和 CQ 的老鼠，然后发现这个 CQ 的 mice 就这种这个 induce 这个 immediate origin 表达就明显下降，我们分别染了 ARC 和EGR1 还有 BOSS， 他们都是他们的促进效果都得到都受到了一定的影响。另外后面呢就是一个非常重要的就是
这个非常重要的结果就是我们发现就是，问题就是DHA 前面可以促进这个 spine 的数量，然后在 CKO 小组是不是在 RSI deficiency mice 里面是不是因为仍然有这个效应，然后同样是把 DHA 打到这个脑室，然后去检测这个 spine 的 density， 然后这个 DHA 促进效应就没有了，然后这个MEPSC 促进的效果也没有了。比如说这个 DHA 促进 spine 的发育的这个效果是依赖于 RSI 的表达的。最后呢我们又大概去做了一些 RSI 的这个小鼠的一些行为上的表征，然后做了一些就是 standard 的一些基本的一些行为，就是比如说这个 open field， 然后这个十字架迷宫这些大部分这些都没有变化，然后但这个 light dark 是有一定变化，这个也很难说怎么去解释这个现象吧，这个行为 anyway 反正做了这个行为，然后因为前面有一些GWAS 现象说这个它 RSI 可能跟 schizophrenia 有关嘛，然后我们做了这个 PP ratio， 但是也没有变化，这个呢反正我们认为就是可能因为我们只是去敲掉了皮质层里面的兴奋神经元的 RSI， 它这个 PP ratio 的，这我觉得小鼠里面这些schizophrenia 的一些结果可能更可能跟皮层下的一些结构相关，或者说是不是跟我们这些直接影响的兴奋神经元直接相关的，但是我们发现了这个 social memory 的一些变化，因为我们看到这些baseline 他们是一样的，然后在sociability 上面呢就就是一边是空的，一边是一只小鼠，正常的小鼠会更偏向于去有小鼠的那一边，然后这个 CKO mice 它也呈现出这样的一个偏好，但是它的偏好稍微要低一点，但是如果加上了一个 new novel mice 的话，它就会更正常老鼠会更偏向于这个 normal mice， 然后这个 CKO mice 就没有了这种偏好效应，然后它的discrimination 的 ratio 就非常低。所以呢总结的一下就是说，我们首先发现 DHA 可以在体内促进这个突出的发育，然后它的释放呢，它本身的释放呢就对这个突出的发育是非常重要的，而且我们发现 RSI 它的 DHA 的一个受体 RSI 呢，它可以 reverse 的去影响到这个突出的发育，而且是一个突出后的效应，而且它依赖于它 DNA binding domain， 然后这个 DHA 和 RSI 都可以正反向的影响着 immediate 基因的表达，而且DHA 的促进突出的效应是依赖于 RSI 的表达的，而且最后会影响一些行为的结果。然后去我们还其实做了一个补充的实验，就是发现就是一个一周的时间的丰富环境呢会增加这个IPLA 的活性，就是因为有一些结果报道就是说exercise 和 DHA 之间会有一些相互促进，比如说 exercise 可以促进 DHA 的 improvement， 在对 cognition 上面的 improvement， 而 DHA 的注射呢也会促进 exercise 的improvement 效应，所以说可能对这个就做了检测了一下这个结果，然后最终呢就是说这个本身这个整个我们发现这一条线从 DHA 的释放到 RSI 到 immediate gene 最后影响到突出的发育，这条线呢它本身可能在多个方面都会受到activity 调控，比如这个从最前面的 IPA 的活性，还有甚至可能 DHA 的甚至这个这个 immediate gene 的表达是非常直接的，然后而且还有很多其他的途径可以受到 activity 调控，所以说我们是发现了 activity 调控这样一条路径，但是 activity 影响的突出发育是一个非常复杂的，而且是路径非常多的方式去影响到突出的发育。这样那就差不多就是这样一个结果。然后感谢这个博士期间导师于翔老师的各方指导，还有合作者李敏师兄，还有我们实验室一个李光英然后博后跟我们做了一些
电视里记录的一些结果，还有当时实验室的一些成员的帮助，还有committee member 以及实验室实验所平台的一些帮助，谢谢大家的聆听。